啊，那是什么味道呀？哦，我知道，是头发烧焦的味道。英国哈利法斯市的某位民众在车内喷了一堆空气清新剂之后，竟然天才的点了烟，然后就爆炸了。OK，我们想问这位仁兄几个问题。首先是爆炸在哪里发生的？哦，结果竟然是在塞车的马路上。这位到目前为止都不具名的男子是在上周六下午卡在车阵中的。不过，我们还有个更苛刻的问题：为什么会有人这么天才啊？我们不清楚为什么，但是接下来这部高品质的动画或许可以带你猜出原因。好啦，最有趣的问题来了：空气清新剂能带来什么伤害？根据 BBC 的报道指出，很大的伤害。充满香味的爆炸炸掉了挡风玻璃和车窗，并且神奇地卡住了车门，威力大到附近的商家的玻璃也被震破了。那最后一个有点无聊的问题，这是怎么发生的啊？原来这场意外是由喷雾点火所产生的。根据英国当地警方表示，其实还可能造成更严重的损害，但好险那位喷雾点火的天才及时逃出，只有受到轻伤而已。